楼上好像来，但这个感觉晚上会吓到。超幸运的啦！我们今天是没有车的人，要搭火车出去玩。今天要去阿斯菲尔的小红帽的故乡，希望我们可以顺利。对，因为我们搭火车要大概3个小时的车程。我们赶上车了，我们刚在最后1秒跳上车，直接爆冲过来，然后跳上车，幸好我们有跳对。好，妹妹好厉害，妹妹棒。现在2点，我们终于到阿斯菲尔德，先去找东西吃。好漂亮哦！但今天真的好冷。那里是冬天，对，真的冬天。我今天已经穿薄长袖，然后还是得穿这件外套，但这件外套真的很赞，因为它很防风。可爱哦！楼上还有吗？楼上好像来。公主。但这感觉晚上会吓到。我的童话大道之行就到这边差不多了，蛮失败的，因为今天礼拜6，然后他们这边就假日全部都休息，所以刚问了那个，就是唯一有开就是刚那个博物馆，然后那个阿姨就说他们的店都1点就关了，然后明天礼拜天是直接都没有开，所以我在这边也买不到纪念品或者是什么东西。总之，就这样。现在3点46分，我们现在才出门。游乐园一样热闹。对，白天晚上都超多人的。爸比要带我们去逛花园。天天喝酒，哈哈，酒会。对，我真的来这里面酒会，每天都喝不一样的。今天是莓果，姐姐要带我去玩，是吗？嗨嗨，这是我的学校。我这样待1年，觉得怎么样？超棒的，但其实我后来仔细的想，是很像重回一次大学，所以大学当然很棒啊，因为就是交朋友就好，然后没压力，然后很好玩什么的。
摩天轮跟台湾很不一样，我们被并团，所以我们跟一组情侣一起坐，然后大家就很尴尬。而且这边摩天轮转得很快，我们买了一张票7欧，然后上去转5圈，是很快的，它是这样，然后这样，然后这样，总共转了5圈才下来。超幸运的啦！看，我们超幸运的。我看到今年跨年的烟火。对呀，最后一天，最后了，你也要跟着这个 fest 一起离开。大家都拆掉了。在德国的最后一天，在 Darmstadt 的最后一天，我也是这个 festival 的一部分啊。你是我是你的 festival。好，让你在这个 festival 的期间看见我，开心吗？还可以吧。哎，怎么最后还可以？好过分。